我穿成个落魄的算命先生，唯一的金手指是脑子里每天自动播报的天气预报。那天，首府大人路过我的摊子，随口问：明日午时，天象如何？我眼皮都没抬。53克，东南方有雷阵雨，雨量中等，风力3到4级。他冷笑一声，走了。第二天，他浑身湿透地站在我面前。本官欲行大事，请姑娘为我补一及时。我就是个天气预报员，不是真算命的阿魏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我穿成个算命的。摊子摆在京城破烂的街角，家当简陋。我叫沈吴，前世是个气象局员工，为了赶一份台风预警报告，连加了3天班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再睁眼就成了这个同名同姓的古代神棍。唯一的金手指是我脑子里的天气预报，每天凌晨准时更新，精确到未来的风力、雨量乃至气温变化。这不就是换个地方继续当天气预报员吗？还是没编制的。我认命了。靠着这个神通，我勉强在京城混口饭吃。大娘，您明日午后别晒被子，有雷雨。小哥，今晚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一开始没人信，直到我言出法随了几次后，街坊邻里都尊称我一声沈半仙。虽然还是穷，但至少饿不死了。那天天气酷热，我坐在小马扎上，头顶破布遮阳，直打瞌睡。脑子里响起播报声：未来3小时，气温35摄氏度，西北风1级，无降水概率。我挥了挥手里的破蒲扇。就在这时，一双皂靴停在我面前。靴子的主人穿着一身青色长服，但衣料和做工都极为讲究。我抬起头，他身后还跟着2个侍卫，一脸你再看就嫩死你的表情。得，是个大人物，微服私访。男人看着我，随口问：明日午时，天象如何？我眼皮都没抬，摇着蒲扇说：53克，东南方有雷阵雨，雨量中等，风力3到4级。他愣了一下，随即冷笑：荒唐。说完，他转身就走，没再多看我一眼。嘿，我这暴脾气。我对着他的背影喊：这位爷，您明日出门记得带伞，淋湿了身子可别怪我没提醒你。他脚步顿了顿，没回头，走了。我撇撇嘴，继续打盹。爱信不信。第二天午时，烈日当空，我缩在摊子后面，啃着一个馒头。街上的人都在骂，说我这沈半仙算得不准了。我懒得理他们。53克，分秒不差，东南方的天空毫无征兆地黑了下来，天色骤暗，狂风卷起尘土，吹动了我的布帆，雨点随即砸落下来，街上的人瞬间四散奔逃。我撑开油纸伞，看着大雨，舒了口气，爽。就在这时，一个人影逆着人群，一步步朝我的摊子走来，雨水湿透了他的青色衣袍，他的眼睛穿过雨幕，盯着我。我手里的馒头啪嗒一声掉在了地上。是昨天那个大人物。他薄唇微起，声音沙哑：本官乃首府裴玄之，欲行大事，请姑娘为我补一及时。我就是个天气预报员啊，不是真算命的阿魏。及时？我哪会算这个？要是会，我还能在这摆摊啃馒头。早就给自己算个暴富的及时，迎娶高富帅，走上人生巅峰了。可他是当朝首辅裴玄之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得罪他，我怕是没命了。我咽了口唾沫，强装镇定。这个天机不可泄露，这是我们神棍界的万能挡箭牌。裴玄之的眼神更深了，他往前一步，身影将我笼罩。50两。我开口：首辅大人，这不是钱的事。100两。黄金。我特么。我站起来，一脸正气。首辅大人为国为民，我辈自当尽绵薄之力。您想算什么？别说及时了，您家祖坟的风水我都能给您看看。裴玄之身后的侍卫嘴角抽了抽。裴玄之脸上没什么表情，只是眼中闪过一丝笑意。3日后，本官要出城剿匪。我懂了，
他要我算个好天气。这个我在想，我闭上眼，掐指一算，其实是在心里默念：天气预报，天气预报，快给我未来3天的天气。脑子里响起声音：未来72小时天气预报，24小时后晴转多云，48小时后多云，72小时后凌晨有雾，晨时消散，全天晴朗无风。这天气简直是为他准备的。我睁开眼，一脸高深。3日后的辰时，乃金龙破晓之象，届时大雾弥漫，可藏万军。雾散之后，烈日当空，紫气东来，利于征伐，无往不利。裴玄之静静地听着，没说话。他的目光锐利，仿佛要将我看透。我被他看得心里发毛。半晌，他开口：好。他身后的侍卫递过来一个钱袋，我接过来，手一沉，差点没拿稳。真是黄金，若你算得准，本官还有重赏；若你算得不准，我毫不怀疑，如果算不准，我的小命也就到头了。我挺直腰板：大人放心，我沈吴的招牌，童叟无欺。裴玄之看了我一眼，转身消失在雨幕中。我捏着手里的钱袋，腿一软，差点跪在地上。完脱了，这可是剿匪，万一我的天气预报出了岔子，接下来的3天我备受煎熬。我把摊子都收了，天天躲在小破屋里，祈祷金手指别失灵。第3天凌晨，我一夜没睡，天没亮就爬起来推开窗户，外面果然大雾弥漫。我长长的松了口气，稳了。辰时，太阳升起，阳光刺破浓雾，雾气散去，露出晴天。我悬着的心终于放下。我摸着怀里的黄金，美滋滋地盘算着是先买个大宅子，还是先买10个8个小厮伺候我。正做着美梦，门被敲响了。我打开门，是裴玄之的那个侍卫。他面无表情地对我说：沈姑娘，大人有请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这么快就打完回来了，是赏我还是杀我？我跟着侍卫上了一辆奢华的马车，马车一路行驶，停在一座府邸前。首府府，我腿都软了。侍卫领着我穿过重重回廊，来到一间书房前。大人在里面等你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推门进去。书房里弥漫着血腥味。裴玄之正坐在书案后，擦拭着一把长剑，剑身上还沾着未干的血迹。他抬起眼看向我：你来了。我当场给他跪下：大人，您回来了。他应了一声：托你的福，大获全胜。我松了口气：那就好，恭喜大人，贺喜大人。我寻思着我的重赏什么时候到账。他放下剑，站起身，一步步朝我走来。我紧张的手心冒汗。他在我面前站定，低头看着我：你到底是谁？我心跳漏了一拍。完了，他果然起疑了。也是，一次是巧合，2次就是刻意了。我这点小把戏怎么可能瞒得过权倾朝野的首辅大人？我大脑飞速运转，思考着脱身之策。是坦白我是个冒牌货，还是继续装神弄鬼？坦白，他可能会觉得被戏耍了，一怒之下咔嚓了我。继续装，万一哪天露馅了，死得更惨。我为什么要贪那100两黄金？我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。大人说笑了，我就是沈吴，一个普通的算命先生。裴玄之没说话，就那么静静地看着我。就在我快要撑不住的时候，他突然伸出手，捏住了我的下巴。他的手指冰凉，激得我起了一身鸡皮疙瘩。普通。他低笑一声，凑近我，气息喷在我的脸上。能预知风雨，算准天时。沈姑娘，你这本事可真不普通，这姿势也太近了。我僵着身子不敢动。我就是运气好，瞎蒙的。瞎蒙。他嘴角上扬，眼中却没有笑意。连本官设在城外30里坡的伏兵，会因大雾迷路，都能蒙到。我一震，什么鬼？我什么时候算到他伏兵会迷路了？我只是说有大雾啊。等等，我好像想起来了。那天我为了让他相信我，胡说了句大雾弥漫，可藏万军。
这误会可大了。裴玄之看着我震惊的表情，似乎很满意。他松开我，转而用指腹抹撒我的脸颊。沈无，他叫我的名字，声音低沉。本官身边缺一个你这样的人才，我留在本官身边，做本官的谋士。黄金、宅邸、富贵，你想要的，本官都可以给你。我懵了，这剧情发展是不是有点太快了？从一个街头神棍，一步登天成了首府大人的谋士，听起来很诱人，但是伴君如伴虎啊！更何况裴玄之这只虎，喜怒无常，心思深沉，在他身边，我那点小秘密，迟早被扒得底裤都不剩，到时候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。我果断摇头，多谢大人厚爱，但草民闲云野鹤惯了，受不得拘束。裴玄之的脸色瞬间冷了下来，书房里的温度仿佛都降了好几度。你在拒绝本官？我硬着头皮说，是。他突然笑了，好，很好。他转身走回书案后，从一个抽屉里拿出几张纸，扔在我面前。看看这个。我捡起来一看，瞳孔再次地震，是我的户籍信息，上面清清楚楚地写着：沈无，女，18岁，原籍江南，3年前因饥荒流落至京城，父母双亡，举目无亲。他居然连我的底细都查得一清二楚。沈姑娘，你是个聪明人，你觉得一个无依无靠的孤女，身怀艺术，在这京城里能活多久？我手脚冰凉，他这是在威胁我，赤裸裸的威胁。如果我不答应他，他随时可以把我身怀艺术这件事捅出去，到时候等待我的可能是被当成妖孽烧死。我就知道他那100两黄金不是那么好拿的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抬头看向他，他正端起一杯茶，慢悠悠地品着。我认命了，我答应你。我从牙缝里挤出这几个字。裴玄之放下茶杯，脸上露出一个满意的笑容。这就对了。他朝门外喊了一声，来人。侍卫推门而入，带沈姑娘去晚风院，以后她就是这府里的贵客。侍卫恭敬地应了声是，然后对我做了个请的手势。我行尸走肉般的跟着侍卫往外走，走到门口，裴玄之的声音又从身后传来。对了，忘了告诉你，剿匪那天，本官抓了几个活口，他们招供，他们的主子是当朝二皇子。我脚步一顿，猛地回头看他，他这是什么意思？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么重要的机密？裴玄之的嘴角勾起一抹意味深长的笑。完了，这回是真的跑不掉了，我算是彻底栽在裴玄之手里了。算了，既来之，则安之。好在裴玄之没有亏待我。院子里亭台楼阁，一应俱全，还有4个丫鬟，2个婆子伺候我的饮食起居。我那100两黄金还没捂热乎，就过上了梦寐以求的生活。每天吃了睡，睡了吃，除了不能出院子，日子倒也惬意。裴玄之也没再来找过我，仿佛忘了我这个人。我乐得清闲。直到3天后，一个丫鬟跑来，沈姑娘，大人请您去前厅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该来的还是来了。我换了身像样的衣服，跟着丫鬟去了前厅。前厅里除了裴玄之，还坐着一个衣着华贵的年轻女子。那女子生得极美，一看到我就露出鄙夷的眼神。玄之哥哥，这就是你从街上找来的那个神棍？她的声音娇滴滴的，但神棍2个字咬得特别重。玄之哥哥，我起了一身鸡皮疙瘩。裴玄之没理他，只是淡淡的对我说了句坐。我找了个离他们最远的位置坐下。那女子见裴玄之不搭理她，似乎更不高兴了。她站起来，走到我面前看着我。听说你能预知天象？我眼观鼻，鼻观心，假装自己是木头人。本小姐倒要看看你有多大本事。她从手腕上褪下一个玉镯，扔在桌上。你若能算出明日此时此刻这京城是何天气，这镯子便是你的了。我瞥了一眼那镯子，水头十足，少说也值几百两。我心动了，但我更知道这是个陷阱。这女的
一看就来者不善。我猜他八成是裴玄之的什么红颜知己或者未婚妻，看我住进了首府府，心里不爽，特地来找茬。我要是算了，不管准不准，都得罪了他；我要是不算，他肯定又要说我是骗子。正在两难，裴玄之开口了，轻言不得无礼。他的语气很平淡，被称作轻言的女子跺了跺脚，一脸委屈地看着裴玄之。玄之哥哥，我只是好奇吗？你不是说他很厉害吗？让他算算又何妨？原来他叫刘轻言，当朝丞相的千金，传说中裴玄之的未婚妻。正主找上门了。裴玄之没再说话，算是默许了。我心里冷笑一声，好你个裴玄之，拿我当猴耍呢？行，你想看戏，我偏不让你如愿。我抬头看向刘轻言，微微一笑。刘小姐，天象这种东西，岂是能用金钱衡量的？刘轻言嗤笑一声，少说废话，你就是算不出来吧？我不是算不出来，我慢悠悠地说，我只是觉得比起算天气，我更擅长算别的。刘轻言来了兴趣，哦，算什么？我盯着他的脸，故作高深地说，我看小姐印堂发黑，眉间带煞，恐怕近日有血光之灾啊。刘轻言的脸瞬间就白了，你胡说八道，是不是胡说？刘小姐心里有数。我继续忽悠，小姐近日是否觉得心浮气躁，夜不能寐，且月事不调？刘轻言的脸色更白了。我怎么知道的？我懵的，看他这骄纵的样子，肝火旺盛，内分泌失调很正常。刘轻言被我唬得一愣一愣的。你怎么知道？我还知道。我压低声音，凑到他耳边，用只有我们两人能听到的声音说，小姐这灾与水有关，3日之内切记远离水源。说完，我退后一步，对他笑了笑。刘轻言半信半疑地看着我，我没再理他，而是转向一直沉默的裴玄之。大人，如果没别的事，我先回去了。裴玄之的眼神复杂，他看了我半晌，才点了点头。我转身就走，头也不回。走出前厅，我长长的舒了口气。刚才那番话半真半假，月事不调是蒙的，但血光之灾是真的。因为我的天气预报显示，3天后京城有大暴雨，到时候护城河决堤，城内必定一片汪洋。刘轻言这种娇滴滴的大小姐，出门坐个轿子，搞不好都要被水冲走。我提醒她，也算是日行一善。至于她信不信，就不关我的事了。我只想安稳地在首府府里当我的米虫，谁也别来烦我。然而我还是太天真了，麻烦总是会自己找上门来。3天后，暴雨如期而至，整个京城都泡在了水里。我坐在晚风院的屋顶上，看着外面一片汪洋，啃着苹果。幸好首府府地势高，没被淹。一个丫鬟撑着伞爬上屋顶，沈姑娘，不好了，刘小姐出事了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出什么事了？刘小姐今天去城外的护国寺上香，回来的路上马车被大水冲走了，现在生死未卜。我手里的苹果啪一声掉在了地上。我不是提醒过她，让她远离水源吗？她怎么还往城外跑？这不是作死吗？虽然我不喜欢她，但也不希望她就这么死了。裴玄之呢？我急忙问。大人已经带人去找了。我心乱如麻。刘轻言要是真出了事，以丞相的势力，肯定会彻查。到时候我这个预言了他有血光之灾的人，绝对脱不了干系，搞不好还会被当成凶手。我从屋顶上跳下来，也顾不上打伞，冲进雨里往前厅跑，必须去找裴玄之，跟他解释清楚。我刚跑到前厅，就看到裴玄之浑身湿透的从外面走进来。他的脸色阴沉，看到我，他愣了一下。你怎么来了？刘小姐呢？我急切地问。他没回答我，只是从我身边走过，径直走向主位坐下。下人赶紧端上姜茶。他喝了一口，才开口。找到了。我松了口气。人没事吧？受了点惊吓，呛了几口水，没什么大碍。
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我拍了拍胸口。不过，裴玄之放下茶杯，抬眼看我，眼神冰冷。他说是你咒他的。我……什么鬼？我咒他？我好心提醒他，怎么就成了我咒他了？他说3天前你跟他说他有血光之灾，还跟谁有关？所以这次的事一定是你搞的鬼。我气得想笑。这刘青言脑子是被水泡了吗？我只是根据他的面相算出他有此一劫，好心提醒他罢了。他自己不听，出了事怎么能怪到我头上？是吗？裴玄之的语气听不出任何情绪。那本官倒要请教一下沈姑娘，你是如何算出今日有如此大的暴雨？来了，他终于还是问了。这个问题我根本无法回答。我总不能说我脑子里有个天气预报吧？我沉默了。裴玄之站起身，一步步向我走来，他的影子将我完全笼罩。沈无，你到底是谁？你接近本官到底有何目的？他的声音充满了怀疑。我心里一阵发凉。原来他从来都没有相信过我。他把我留在府里，不过是为了监视我，弄清楚我的底细。也是，像他这样的人，怎么可能轻易相信一个来路不明的女人？我自嘲地笑了笑。我能有什么目的？我不过是一个想活命的普通人罢了。普通人？他捏住我的手腕，力道大得像是要将我的骨头捏碎。能预知3日后的暴雨，能算出护城河会决堤，这也是普通人能做到的。我疼得蹙起眉。我说了，我只是算出来的。好一个算出来的！他甩开我的手，脸上满是失望和愤怒。沈无，本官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说实话，我突然觉得有点委屈。来到这个陌生的世界，我无依无靠，只想安稳地活下去。没想过要害人，我甚至还想救人。可为什么换来的却是所有人的怀疑和猜忌？凭什么？我红了眼眶，倔强地看着他。我说的就是实话，你信也好，不信也罢。好。他像是被我激怒了，气急反笑。既然沈姑娘如此神通广大，那不如再算一算你自己的命运如何？说完，他猛地一挥手，来人，将这个妖言惑众的女人给本官打入地牢。首府府的地牢阴暗潮湿，散发着一股霉味。我被关在一个小小的牢房里，手脚都被铁链锁着，真是毙了狗了。好心救人，结果把自己就进了地牢，这叫什么事儿啊？裴玄之，你个王八蛋！我对着空气把裴玄之骂了千百遍。骂累了，我就缩在墙角，开始思考人生。我的金手指除了能预报天气，好像也没别的用处了。难道我真的要死在这里了？我有点绝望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牢门被打开了。我以为是送饭的，没想到来的人是刘青言。他换了一身干净的衣服，脸色虽然还有点苍白，但精神看起来不错。他走到我的牢房前，示意狱卒打开门。啧，绕着我走了一圈，他眼神里满是幸灾乐祸。沈半仙怎么落到这步田地了？我懒得理他。他也不生气，反而笑了。我今天来是特地来感谢你的。我没听错吧？感谢我？他从丫鬟手里接过食盒，打开，从里面端出一碗汤。要不是你提醒我，我还真不知道，原来玄之哥哥这么在乎我。他一脸娇羞地说，我一出事，他就什么都不管不顾地来救我，还为了我，把你这个妖女打入了地牢。沈无，你看到了吗？这才是爱。我看着他那副恋爱脑的样子，只觉得好笑。所以，你今天来，就是为了跟我炫耀这个？当然不是。他把那碗汤递到我面前，我来是来送你上路的。我看着那碗汤，汤色浑浊，闻起来有股怪味，不用想也知道，里面肯定加了料。你以为我死了，你的玄之哥哥就会娶你吗？我冷笑着问。刘青言的脸色变了变。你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。我说，裴玄之那种人，心里只有权势和仇恨，他根本不会爱上任何人。他留着你，
不过是因为你爹是丞相，对他还有利用价值罢了。你胡说！刘青言尖叫起来。玄之哥哥是爱我的。是吗？那你知不知道他为什么要剿匪？因为那些匪徒是二皇子的人。他又为什么要对付二皇子？因为当年就是二皇子和你爹联手，害死了他全家。刘青言的脸瞬间血色尽失。你到底是谁？你怎么会知道这些？他惊恐地看着我，像是见了鬼。这些当然是裴玄之告诉我的。他把我当棋子，却忘了棋子也是会思考的。我是谁不重要。我说，重要的是，刘小姐，你现在还觉得裴玄之会娶一个仇人的女儿吗？刘青言踉跄着后退了2步，手里的汤碗哐当一声掉在地上。他失魂落魄地看着我，嘴里喃喃自语：不可能，爹爹不会骗我的。信不信由你。我靠回墙上，闭上了眼睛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至于他怎么选，就看他自己了。刘青言呆呆地站了很久，才像是终于回过神来。他怨毒地看了我一眼，转身跑了出去。地牢里又恢复了寂静。我不知道我的这番话能不能救我自己，但我知道裴玄之和丞相府之间很快就要掀起一场风雨了。又过了不知道多久，牢门再次被打开。这一次来的人是裴玄之，他换了一身黑色的锦袍，整个人看起来更加冷峻，也更加疲惫。他没有说话，只是打开牢门走了进来。他蹲下身，亲自为我解开了手脚上的镣铐，铁链落在地上，发出清脆的声响。我活动了一下酸痛的手腕，抬头看他，他的下巴上冒出了一些胡茬，眼睛里布满了红血丝。刘青言把所有事都告诉他爹了。他开口，声音沙哑：我一点也不意外。所以呢？丞相要跟你翻脸了？他想。裴玄之笑了笑，可惜他没有那个本事。他站起身，向我伸出手：走吧，我带你出去。我没有动。去哪儿？离开这里。为什么？我看着他的眼睛，问道：你不是怀疑我是妖女，怀疑我别有用心吗？怎么现在又肯放我走了？裴玄之沉默了良久，他才缓缓开口，声音里带着一丝我听不懂的情绪。因为你算准了。什么？你算准了刘青言会去找他爹对峙，也算准了丞相会狗急跳墙，提前动手。他看着我，眼神复杂。沈无，你不是妖女，你是个比任何人都可怕的谋士。我跟着裴玄之走出了地牢，外面的阳光有些刺眼，我下意识地眯起了眼睛。自由的感觉真好。首府府里气氛很紧张，下人们行色匆匆，脸上都带着惊慌。府外隐隐传来兵器交接的声音。丞相逼宫了。我问。裴玄之淡淡地应了一声。他联合了二皇子，纠集了京城卫戍，以清君侧的名义包围了皇宫和首府府。我心里一惊。那你放心。他打断我的话，一切尽在掌握。他那副云淡风轻的样子让我莫名地感到心安。他带我来到一间密室，密室里放着2个箱子，一个装着金银珠宝，另一个装着换洗的衣物和干粮。这里有一条密道，可以通往城外。他指着墙角一个不起眼的开关。你从这里走，离开京城，去江南，那里有我的人会安顿好你。我愣住了。那你呢？我还有事要处理。你要一个人对付丞相和二皇子？我看着他，他明明是在安排我逃命，可我为什么一点都高兴不起来，反而觉得心里堵得慌。裴玄之，我叫他的名字。你是不是早就计划好了这一切？从他把我留在身边，到故意让刘青言知道我的存在，再到把我打入地牢，刺激刘青言，所有的一切都在他的算计之中。他利用我挑起了刘青言的嫉妒心，再利用刘青言把丞相和二皇子的阴谋彻底捅了出来，最后逼得他们不得不提前动手。好一招引蛇出洞。
好一个裴玄之，他没有回答我的问题，算是默认了。我自嘲地笑了笑。所以，我从头到尾都只是你的一颗棋子。是，他承认的倒是干脆。那你现在为什么要放我走？我这颗棋子不是还有利用价值吗？因为……他顿了顿，眼神闪烁了一下。棋局已经结束了。他转过身，背对着我。走吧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我站在原地没有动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突然不想走了。我看着他孤单的背影，鬼使神差地问了一句：你有把握吗？他身子一僵，过了一会儿才传来他低沉的声音：5成，5成，那不就是一半一半？也就是说，他有可能会死。我心里突然像被什么东西刺了一下，尖锐的疼。我一定是疯了，竟然在担心一个利用我的王八蛋。喂，我开口，我给你算一卦吧。他回过头，诧异地看着我。我学着以前摆摊的样子，闭上眼，掐了掐手指。其实我是在看我脑子里的天气预报。今日亥时3刻，京城西南方有强风，风力7到8级。我睁开眼看着他，风助火势。如果你想赢，就去城西的军火库。裴玄之的瞳孔猛地一缩，他死死地盯着我。城西的军火库是丞相的秘密据点，这件事他也是刚刚才查到的。我怎么会知道？我当然不知道，我只是知道今晚风很大。古代的军火库为了防潮，肯定建在地势高、通风好的地方。城西正好是上风口，只要一把火，再加上这7、8级的大风，整个京城都会看到一场最绚烂的烟火。到时候军心动摇，丞相和二皇子必败无疑。我只是提供了一个天气信息，至于怎么用，就看他自己了。裴玄之看了我很久很久，久到我以为他要把我当场解剖了研究一下。最后他突然笑了，那是我第一次看到他笑得这么真实，不再是那种冰冷的算计的笑，而是发自内心的像冰雪消融。沈无，他朝我走过来，伸出手将我额前的一缕碎发别到耳后。他的动作很轻。等我回来，他说。裴玄之走了，我一个人站在空荡荡的密室里，看着那个通往自由的密道，我犹豫了，走还是不走？理智告诉我应该马上走，京城马上就要大乱了，留下来只有死路一条。可是我脑海里一遍遍地回放着他最后那个笑容，和他那句等我回来。我烦躁地抓了抓头发。沈无啊沈无，你是不是有病？人家拿你当棋子，你还上赶着送人头？你忘了你刚从地牢里出来吗？忘了他是怎么对你的吗？骂了自己一顿，然后我做出了一个最大胆的决定。我不走了，我要留下来看看这场大戏的结局。当然不是为了裴玄之，只是单纯的好奇。对，就是好奇。我关上密室的门，回到了晚风院。府里的下人已经跑得差不多了，整个院子空荡荡的，只有我一个人。我找了个舒服的姿势，躺在屋顶上，看着天上的云，心里却一点也不平静。亥时3刻，分秒不差，京城的西南方突然刮起了大风，紧接着一团巨大的火光冲天起，将半个夜空都照亮了。我坐起来，看着那团火光，我知道裴玄之动手了。喊杀声、惨叫声从四面八方传来，整个京城都陷入了一片混乱。我抱着膝盖，静静地看着，心里竟然没有一丝害怕，反而有一种奇异的兴奋感。这场大火烧了整整一夜，直到第二天清晨才渐渐熄灭。天亮了，京城也变天了。丞相和二皇子谋逆失败，被当场擒获。京城卫戍群龙无首，很快便投降了。这场蓄谋已久的宫变，仅仅用了1个晚上就被裴玄之平定了。消息传来的时候，我正在院子里给自己煮面，一个侍卫浑身是血的跑进来。沈姑娘，我心里一紧。裴玄之呢？侍卫的脸上
满是悲痛。大人他为了掩护我们撤退，被叛军围住了，现在生死未卜。我手里的碗哐当一声掉在地上，摔得粉碎。我脑子里嗡的一声，一片空白。生死未卜？怎么会？他不是说一切尽在掌握吗？他不是说让我等他回来吗？骗子！裴玄之，你这个大骗子！我不知道自己是怎么冲出首府府的，我只知道我要去找他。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大街上到处都是血迹和尸体，昔日繁华的京城此刻宛如地狱。我像个疯子一样在大街上奔跑，呼喊着他的名字：裴玄之，裴玄之，你给我出来！没有人回应我，我的眼泪不争气地流了下来。原来失去一个人的感觉是这么疼，疼到我快要无法呼吸。我终于明白，我不是好奇，不是想看戏，我只是喜欢上他了，喜欢上那个利用我、算计我，却又会在最后关头放我走的男人。我跑遍了整个京城，从城东到城西，从南街到北巷，找了整整一天，直到天黑，累得再也跑不动了。我瘫倒在一个小巷子里，我绝望了，他可能真的已经死了。就在这时，一个熟悉的声音在我头顶响起：你在找我？我猛地抬头，月光下，一个人影倚在墙上，正低头看着我。他换了一身干净的衣服，脸上虽然有些疲惫，但看起来毫发无伤。是裴玄之。我愣住了，眼泪流得更凶了。我也不知道是委屈，是愤怒，还是失而复得的喜悦。我从地上一跃而起，冲过去，狠狠地给了他一拳。王八蛋，你没死，为什么不早点出现？他没有躲，结结实实地挨了我一拳。然后他一把将我拉进怀里，紧紧地抱住。他的怀抱很温暖，带着一股血腥味。对不起，让你担心了。我把脸埋在他的胸口，嚎啕大哭，哭得像个傻子。我哭了很久，直到把裴玄之胸口的衣服都哭湿了，才渐渐停下来。他一直抱着我，没有说话，只是轻轻地拍着我的背。等我情绪稳定下来，他才拉着我的手，带我离开巷子。去哪儿？我瓮声瓮气地问。回家。家？我愣了一下，我哪儿有家？他带我去的不是首府府，而是皇宫。我站在宫殿前，整个人都傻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从今天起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家了。裴玄之牵着我的手，带我走了进去。宫里的太监宫女见到我们，都齐刷刷地跪下。参见陛下，参见娘娘。陛下，娘娘。我难以置信地看着裴玄之，他对我笑了笑。朕裴玄之，字子瑜，是大齐新的皇帝。我脑子彻底宕机了。裴玄之是皇帝，那之前的皇帝呢？老皇帝年事已高，体弱多病，已于昨日自愿禅位给朕了。裴玄之说得云淡风轻，我却听得心惊肉跳。自愿禅位？骗鬼呢！这分明就是他自己篡位了。我看着眼前这个男人，他不再是那个首辅，而是九五之尊的帝王。我突然觉得他离我好远，远到我有点抓不住。他似乎看出了我的不安，握紧了我的手。别怕。他带我来到一间寝殿，殿内奢华无比。他遣退了所有下人，店里只剩下我们2个人。他从身后抱住我，下巴抵在我的肩膀上。呜呜，他很少这么叫我。其实我不是裴玄之，我的真名是萧玄之，我爹是当年被冤死的谋逆亲王萧景。我瞳孔地震，当年的亲王谋逆案轰动朝野，据说亲王全家上下100多口都被满门抄斩了，没想到竟然还有一个活口。当年是丞相和2皇兄，是他们联合起来给我爹安了莫须有的罪名。裴玄之的声音很平静，却透着一股寒意。我侥幸逃过一劫，被我爹的救不所救，从此隐姓埋名，改名裴玄之。我读书考科举，
一步步爬到首府的位置，就是为了今天，为了给我萧家100多口人报仇雪恨。我静静地听着，原来这才是全部的真相。我突然很心疼他。都过去了。他把脸埋在我的颈窝，声音有些闷。呜，谢谢你。谢我什么？谢谢你出现在我的世界里。一开始我确实是想利用你，可后来我发现我好像离不开你了。把你打入地牢，是我这辈子做过最后悔的决定。我怕你出事，更怕你会恨我。我放你走是真心的，我希望你能去一个安全的地方，好好的活下去。可是你没有走。他抬起头，眼睛亮晶晶的。你留下来了，你还给我算了最关键的一卦。我被他看得有点不好意思。我那都是瞎蒙的。不，他摇摇头。我知道你不是蒙的。他捧起我的脸，认真地看着我。呜，你到底是谁？他又问了这个问题。这一次我没有再隐瞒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决定向他坦白。如果我说我不是这个世界的人，你信吗？我以为他会觉得我疯了，没想到他只是愣了一下，然后笑了。我信。他说，不管你来自哪里，不管你是谁，你都是我的，沈无。说完，他低头吻住了我。我成了大齐的皇后，从一个街头神棍到一国之后。这经历说出去都没人信。登基大典和封后大典是同一天举行的。那天我穿着凤袍，站在萧玄之身边，接受百官朝拜。看着底下跪着的人群，我还有点不真实的感觉。我悄悄地掐了自己一下。好疼。是真的，我真的成了皇后。萧玄之似乎察觉到了我的小动作，他侧过头对我笑了笑，然后在众人看不见的地方悄悄地握住了我的手。他的手很温暖，很有力。那一刻，我所有的不安和惶恐都消失了。我成了皇后，但我的生活好像也没什么太大的变化。我不用再每天担心下一顿饭在哪里，不用再看人脸色，装神弄鬼。我每天的工作就是陪着萧玄之。他上朝，我就在御书房里看书，等他下朝。他批阅奏折，我就在一旁给他磨墨，给他包水果。日子过得平淡，却很幸福。他是个好皇帝，勤政爱民，励精图治。短短几年，大齐就在他的治理下国泰民安，一片繁荣。他也是个好丈夫，遣散了后宫，偌大的皇宫，他只有我一个女主人。他把所有的温柔和宠爱都给了我，会记得我的喜好，会给我讲他小时候的趣事，会在我睡不着的时候抱着我，给我唱不成调的歌。我常常在想，我上辈子是积了什么德，才能遇到这么好的男人。当然，偶尔我们也会吵架，比如他总是想让我给他生个孩子，但我不想。我总觉得我这个来自异世的灵魂是不完整的，我怕我生下的孩子会有什么缺陷。更重要的是，我怕有一天我会突然消失，回到我原来的世界，到时候留下他们父子俩该怎么办？我把我的担忧告诉了他，他听完沉默了很久，然后他抱着我说，吴，别怕，就算你有一天会离开，我也会带着我们的孩子一直等你。上穷碧落下黄泉，我都会找到你。我被他感动得一塌糊涂，然后我就半推半就的从了他。再然后我就怀孕了。怀孕的日子，我被他当成国宝一样供着，什么都不让我做，走一步路，后面都跟着8个宫女。我胖了整整20斤。10月怀胎，我生下了一个儿子，是个很健康、很可爱的宝宝。萧玄之给他取名萧念无，他说希望他能永远思念我。我抱着软软糯糯的儿子，看着身边这个英俊的男人，我觉得我的人生已经圆满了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